我是谁？我在哪？我为什么要起这么早去上幼儿园？因为爸爸妈妈去上班。来，又给肉哥买了2条汗巾啊，因为他汗比较多。快点。这个比较宽一点，整个那个背部都可以起来，快点。吸得到。起来。我们家只要吴想在家，肉哥就是这个状态的，对吧？我在旁边呢，我又不敢吼。站起来。一吼呢，某些人又说我太凶了。挠什么？痛，哪里痛啊？看一下。哎呦，你昨天晚上去干啥呀？没眼看。等你爸上班了，我再收拾你。好，穿个衣服。照你的那张东西。要喝药药。老咳，好了又咳，好了又咳。一去本来在家里面好了，一去学校回来又开始。去玩吧，去。你看。试一下喽。试一下。给肉哥烤2个橘子试一下。一直反复都不好，感觉好点了又开始了，都不放心送去学校了。就是让它烤焦烤熟了。反正就10秒吃东西没关系。你先试一下。所以我烤2个呀，我肯定先尝一下。我们家吴现今天要去上班了。这样应该差不多了吧？可以了。睡呀，要睡。那我给你请假喽，不去了啊。睡吧。拜拜。看肉哥咳成这个样子，今天估计又去不了学校了。昨天才去1天，就感觉回来咳得更严重了。我先试一下这个烤橘子，看好不好吃，等会再给肉哥吃一下。我们家肉哥就自己很想去学校啊。你在学校有小朋友陪他玩吗？其实在家有他爸陪他玩，一天也挺开心的。就是感冒，就是老咳嗽，老不好。吃了不渴，空腹吃行不行？有一点点苦。听人家说苦才有效果啊。过来。甜甜，烫是不是？我不喜欢这个。不喜欢也要吃啊。那你要喝药才吃这个。我不喜欢你这个。甜甜，你吃一下，甜甜，咬口，一口，是不是甜的？药要吃啊。吃2个，吃2个，爸爸去上班，快点，好不好？吃2个行不行？再吃2个，你吃1个，我吃1个，来，输的输来，石头剪刀布，谁吃，快点，来，石头剪刀布，又输了。呀，不然吐了去打针。吃的，咬下去，咬口。哇，是不是很甜？不吃，拿走。今晚去上班，很好玩的，包吃又包住。学习又不去上。来，你重新做一个好看一点的。我不喜欢。哇，你做这么多啊！我的天哪，你好厉害。做2个的数。做了那个造型，把它摆出来。太短了，你妈妈。
你这是啥？那是啥？这是一个鸡花花，这里有一个，这是一个一的圈圈圈圈。好厉害！妈妈在家好不好？听话哈。啊，是妈妈种的。给我抱你去吧。有。亲家爸爸，亲爸爸。爸爸回来，爸爸下次回来带你去。爸爸下班回来带你去那个露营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那你帮妈妈把那个帐篷准备好，好不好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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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博仔，好不好？好，点赞。好了，爸爸。